後來鄉親啊，繼續來看新北市新店有一位民眾發現一台改裝機車是來掛電動車的車牌，伊感覺怪怪，就落去查詢，結果發現是掉插頭的車牌，伊就一路拿藥車嘛來通報着警方，行動是相當的專業。原來伊過去做過二警長，做過6年。就安尼，伊沿路藥車約將近35分鐘，順利甲嫌犯逮捕歸案。起訴伫路口等青紅燈，看到對向一台改裝奧特曼，無視大燈，因當講要改過，車牌閣是以開頭的電動車牌，佮白縮大。起訴感覺真可疑，就是捉起哩。起訴趕緊確認車牌，拿拍資料。小北高查內發現講，竟然是擦了車牌。那個失竊車輛的，現在追到台九甲4公里處，台九甲4公里處。起訴拿藥車拿卡110通報派出所，經先送風。該險所駕駛之車輛呢，一路就是高速的過彎，那中間有闖了幾個紅燈，所以其實比較不好做跟蹤。依照我以前當義警的經驗，這一種人必須立刻的進行通報，然後攔截圍捕。一路對調調，無被互嫌犯有機會落跑。原來這個英勇的騎士捌做過義警，做一個暗時，伊佇新店安和路一段發現奧特曼掛擦了車牌，隨通報警方。伊家己沿大高架線來藥車，沿路轉回派出所，包括碧潭、堀橋、龜山，統並到有內，一路入到文山街。但警方到現場，才成功抓到人。南勢溪右轉，右轉是不是？卡手美麗，人美車個專業。姓金的男子自2019年佇花蓮分局做義警，做過分局長、書記甲幹事將近6檔，甚至甲警察盜掠70多台擦拉車。那往那個山上走，溫泉街，那車牌給你EMH。但警方到現場，義警才放心。小白到這時，嫌犯早就準備要叫客停車離開。那台機車是誰的？啊，不知道，你騎來都不知道。還跟我朋友借的啊，GoGo。加在落尾有抓到人，嚴格行險的過程，互人看到凊汗直直流。是講對姓金的男子來講，只是過去做義警的經驗，感覺應該愛做對的代志，也互網友話講，真有正義感。